好，那另外的话，像我们这个环境，我先用电脑，这个 notebook 我要重新装了啊。如果将来你们要自己不用我云端放的那个这个 Eclipse 的版本的话，其实如果你要更新的，你可以 Google 找那 Eclipse 这个关键字哈。那当然，Eclipse 这个环境呢，这边有维基百科啦，如果各位有兴趣可以看一下啊。基本上简单讲起来哦，它里面有提到一点。这个环境哦，基本上可以写非常非常多种的这种程式语言，包含什么 C 加加、Python、Java、PHP 等等的一堆。我印象最深刻的是什么？它是 IBM 的子公司，哈。后来呢，IBM 把它无偿的捐出来给大家使用，哇，这一点其实是我印象比较深刻的哦。那目前的话，因为以前我们在撰写程式的话，很常用到这一个软体啦。而且这个软体其实业界也用的还蛮多的，所以哦，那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它不用费用，啊，又很成熟稳定的一个环境，所以我还蛮推荐你用啊。当然，写 Python 不是只能用这个环境哦，写 Python 的环境非常多。OK，你们可以去用别，但无所谓啦，只是说我蛮推荐这个环境。那这个环境哦，如果你将来要做一个新的，像我的做法是这样的哦，跟各位分享一下。第一个，你到 Eclipse 里面的 download，当然不是直接 download 它这个版本，我是选 download package，然后呢，找里面找，因为它理论上了哦，我是觉得将来应该会出现那个 Eclipse，这个 Eclipse 里面哦，它有 for Java 有没有？for Java 的，还有 for 什么？for C、C 加加、for PHP 啦等等的，然后还有 for JavaScript 啦。OK 哈，那也就是以后如果你要写别的语言，你也可以用这边直接去下载。啊，那目前是没有看到 Python 啊，不过我觉得它应该将来应该直接有个 Eclipse IDE for Python，哇，那更好。不过目前哦，一直等，还是没有看到它有 for Python 的，以后之后会有哦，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我在想应该是会有啦，只是说什么时候会出现不知道哈。啊，另外的话呢，这边还有很多个版本，有什么 for Windows 的，有 Mac 的，有 Linux，所以。以后如果你家是你的电脑是 Mac，你也可以在这边下载 Linux 也是一样可以的哦。那我的习惯是下载哪一个版本？下载最小的 for Java 的这个，因为你会发现这208、390、200哦，大概好像第一个是最小的啊，因为我们主要是要借壳而已啦，借它的壳。但实际上我们不是要 for 什么 Java，我们是再把它外挂。所以一般我习惯是下载这个 Windows 的。啊，32位。但如果你自己电脑，很多同学是用 Mac 来开发 Python，你可以自己下载哈。那下载下来之后啊，它的好处是呢，它是免安装的，所以我刚刚是已经把这个环境哦，把它放到 C 碟里面，然后并且按右键哦，把它解压缩。解压缩之后，我把它改个名称叫 Eclipse Python 的2020。那实际上啊，你就可以直接把它点两下，可以 run 起来。但是特别注意哦，这个环境目前哦。只能够写 Java，不能够写 Python。要怎么样可以让它可以写 Python 呢？其实哦，还需要做一个动作，加一个外挂。就我刚刚跟各位讲，你就 install 有没有？install 啊，那上面有个网址，你就把那个网址贴上去，它就帮你安装了一个外挂。啊，重新启动之后呢，这个 Eclipse 哦，就可以拿来呢做那个 Python 的程式撰写。OK 哦，差别在那个外挂而已，其他。都差不多，OK。啊，如果有兴趣的同学啊，可以到这个 Eclipse 里面哦，去稍微了解一下哈，OK。好，那再来的话呢，我们回到刚刚我们讲的这个部分哦。那我们这程式写好了，可是呢，如果你直接拿这个结果交卷的话哦，跟各位没有分数了啊？为什么？因为它最重要的，它试题里面还有强调一点，强调什么呢？你一定要写成什么呢？有没有设计说明？他说呢，你一定要写成什么呢？写成一个函式，而且这个函式的名称一定要叫这个 compute 哦。它还有硬性规定，一定要写成 compute 的这个函数哦。然后呢，所以呢，我们必须怎么样？把刚刚的程式稍微改一下。改成所谓的那个写成一个函数的哈，就或者叫函数了啊的这种方式的程式撰写，那要怎么改哈？我之前跟各位讲过，第一个的话特别注意哦，我们一定哈要先把什么呢？把那个
方选先写出来。哎，那特别注意哦，写应该写在哪里哦？记得哦，一定要写在开头的地方，在 import 的下方，在主程式的上方。OK， 而且你还可以按几个 Enter， 把 import 的下方，那个方选的名称哦，开头一定要叫 def， 哦 ，def 开头。后面的名称呢，指的就是那个方选的名称哦，所以开头一定要叫 def， OK 哈、哦，然后后面它要我们叫什么 compute， 哎，所以我就 compute， 然后小括弧，好，那小括弧里面的话呢，我必须要传参数，好、哦，那三个参数的话呢，理论上呢，我们用 a 逗点 b 逗点 c， 哎，刚好我就传三个参数给他，他帮我做处理。那特别注意哦，所以上面的这个 def 就是指的是方选，做什么事呢？就是帮我计算，哎，计算什么？计算刚刚我们做的事情。所以呢，我们底下的主程式哦，可能要切割一下，切割什么呢？将来主程式只需要负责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呢就是输入，所以特别注意哦，三个输入呢，请你放主程式。第二件事情就 print， 把结果 print 出来。所以哦，也就是说哈、哦，除了 input 到 print 的中间程式呢，请你把它搬家，搬到哪里呢？搬到 def 底下。OK 哈、哦，哎，特别说搬家嘛哈、哦，所以特别主程式只留下 input 跟 output， 那处理的部分呢，请你把它放在方选。那你拖拉过来之后的话，会需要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哈，因为 def 是一个接，你必须把程式呢。向下一阶啊、哦，向下一阶记得按什么 tab， 好，向下一阶，意思就是说呢，哈，哎，我现在哈、哦，如果要使用这个 compute 呢，你必须传三个值给我，那叫 A B C， 哦 ，OK， 那不过你想说，老师，那这个参数名称跟这边的名称一样有没有关系？没关系啦 ，OK， 不一样可不可以？可以啊，你可以全部改 X Y Z， 可不可以？可以啦、哦，哈。只是说，因为我们偷懒哦，如果说不改的话，里面的程式就不用改了。这样其实是比较哈、哦，不用再花力气，所以啊、哦，我们就保留好了。啊，只是说特别注意啊，这边的 A 指的是 A 变数哦，这边的 A 指的是 A 的参数哦。OK， 虽然两个都是 A 哦，可是它们的作用是不一样的哦。OK， 意思是说哈、哦，我这个 A 指的是把 input 的结果先丢给存在这里面哦。存在变数里面哦，那将来呢？这个 A 哈、哦、指的是我丢过来的这个值哦，我是丢到放在这里面的一个参数值哦，所以基本上名称虽然一样哦，可是实际上作用是不一样的哦，这一点可能要特别注意哈、哦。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其实基本上程式就改好了，好，我只要什么一，先在这个第二行的地方产生一个function， 这个 function 名称叫 compute， 传三个参数。好，那把刚刚的程式搬到这边来，按 tab 键 ，OK， 第二个步骤，第三个步骤呢，再来之后，我要使用它的话，怎么使用？特别注意哦，使用的部分的话哈，请你把这个 print 往上一行，好不好？那可是这边我是本来是 print s 嘛，现在的话特别注意哦，因为我要使用它，所以呢，我就在 print 这里面呢，直接打什么 compute， 意思是说，哎。我要呼叫这个function哦，那你这个呼叫这个function特别重要，因为这个function本身呢需要三个参数，所以呢如果需要三个参数，你一定括弧里面一定也要给它三个哦，你不能给两个，反正这两一定要是对称的啦哦，你不能说上面要三个，你给两个是错哈，或者说完全没给也不行，反正一定要给哦，几个就给几个啦，这个概念呢其实就跟。你在使用 Excel 的那个意思一样 ，Excel 不是跳出那个几个格子吗？那你就要给几个东西嘛，其实道理是一样的哈、哦。那我们要给什么呢？意思说我把 A、B、C 呢，通通给他，所以呢，我就把 A 哦输入的结果给他 ，B 输入结果给他 ，C 输入结果也给他。那这个时候的话呢，他我就带 A、B、C 过来了，那这个 A 呢就会丢到这边来，本来是 A 的变数哈。哦那如果你丢到这个function里面来的话，那就变成 A 的参数了，哦，虽然是 A 啦，可是实际上它作用是不太一样的哦。OK， 然后把 B 也丢过来，把 C 也丢过来，丢过来之后的话呢，它就利用它丢到这边来，
丢到那边啊，实际上这边的 A B C 啊，不是这边的 A B C 啊，是指的是这边的 A B C 啊。OK 啊，不过啦，所以如果你搞容易搞混的话，你干脆把它改 X Y Z 啊。如果你这边改 X Y， 这边底下也要全部改 X Y Z。OK 哈，啊，只是说我是觉得哈，有的时候偷懒哦，就像先这样写好了。OK 哦，好，那这样的话呢，我们程式呢就修改完毕了，应该可以看得懂吧哈。啊，所以哦，以后的话哈，它就变成本来一个程式是完整的，一整个啊，输入、处理、输出嘛。那现在的话就把处理的这个部分呢，把它切开来了。也就是说呢，我们主程式只负责什么输入跟输出。那我们要做一些处理，比如说判断说这个它这个一元二次方程式呢所带回来结果哈、啊。是有根有实根还是什么啊，或者是等等的结果呢，就通通放在这一块处理了。哦啊，这样其实 run 出来结果啊也会跟刚刚是一模一样的。只是差别是什么，我们是把这个 run 的过程哦、啊、把它借由一个function帮我处理。所以做完之后的话呢，接下来哦、啊、我们就把它再试一下啦。理论上呢看一下结果哦、啊、所以这边把那个输入这个把它再 run 一下好了。所以理论上执行看一下，如果没有红字应该都 OK， 那把它输入什么 2， Enter 啊， A 是 2， 然后 B 是负 3， 啊，然后C 是1的话，那我要输出结果是 1.0.0.5， 为什么哦，其实我后少写了一个东西，什么东西呢，最后还有个关键一行什么return， 我刚刚忘了写 return， 因为如果你没有 return 的话，有没有等于就是、哦、我传给你咯，可是你忘了丢回来给我啊，没有，所以我难过很难 ，OK 哦，所以特别是我刚刚漏了一行，一定要在这个function的最下面哦，一定要这个function的最下面一定要写什么 return， 意思说哈、哦，我要传回来给你哦，传到哪里呢？传到我现在呼叫它的位置 ，return 到这里，所以 return 什么 ？return 一个 s 好了。S 是一个字串嘛，所以如果回来的那就是这一串，就把这一串嘛丢到这边来 ，OK 啊，就会是得到我们刚刚要的结果了。执行一下，这边就要 return 哦，没有如果没有 return 的话，结果就会没有东西 ，OK 好、哦、一 Enter 有没有 1.0.0.5 这样就 OK 了哈、哦、啊，另外当然哦，我刚好提过、哦，如果你这边这个。假如说哈，你不要写成像这样的字串的串接哈，你也可以把它改写成什么？改写成 function format 哦。这个 format 应该各位有印象吧哈？如果你这边的话，假如说不要用这样的串的话，其实你可以改写什么 ？s 等于什么？这个哈，两个变数嘛，两个大括弧啊，逗点。这个一个大括弧只要带一个词，逗点。空格啊，一定要有个空格，然后呢，第二个词后面的话呢，你可以把它改什么？点什么了？点 format， 这个讲了很多次了哦，因为 format 还蛮好用的。那你就怎么样？把第一个 answer 一放在这边来，好 ，OK， 这个是第一个啊大括弧里面的词，逗点 answer 二，然后把它带到这边来。哎，那这样的结果哈。其实就跟上面的结果会是一模一样的，哦，不过我是建议的哈，以我的撰写的这个经验来看哦，其实 format 好像相对的会让程式哦感觉会比较不容易出错啦，我是这样觉得哦，我比较推荐你用下面的方法啊，当然现在来看起来两种方法其实都没有问题啦，都可以哈，不过是比较推荐下面的这种啊写作方法哈，可以把那个什么。格式跟变数啊，两个把它分开来 ，OK， 试一下哈。所以刚刚的那个重点哦，再把它回顾一下哦。第一个哦，记得哦，把上面一先建一个这个啊，二的话呢哈，就是再把中间这一块拖拉过来，按个 Tab 键。三的话呢，记得哦，一定要多加一个 Return， 我刚刚忘了哈。然后呢，再呼叫它 Compute，OK， 那画面呢再还给各位试一下哈。啊，这一题呢写到这边就 OK 了，就完工了。
所以我建议哦，如果第五类的部分哦，最好还是分两阶段写。第一阶段就是你先把程式先 run 出来，第二阶段呢再把它改写成这个 function 哦，我是觉得比较不容易出错。不然的话，你如果一次哈、哦、直接就要把它改成 function 的话，哦，可能对有一些同学来说啦，也许你功力还不到那里哦，其实相对的还是比较容易出错。OK 哈、哦，所以建议啦，以后第五类的部分哦，假如说你不太熟那个 function 哦，我是建议你可以程式先写完，再把它改写成function 的写法。OK， 试一下哈、哦。